高，蛮牛冲断。怎么是怎么当死哥呀？我带着萌看呢，几百年都没见过了。仙宫中单死哥，我玩过，真不行，真不如打野。中单理财死哥不如打野理财死哥的一根毛。我现在 W 削了，直接学 E 吧。以前直接 F 六三蓝开的话，学 W 快。现在 W 伤害少了蛮多的。然后两级再学 Q， 刷的就快了。龙女刷野前面会比较掉血一点，这男枪好像已经过来了，直接毙。他就刷了两组野，来个戒指，然后往下走，别打架，这龙女前面得刷的，打完这个 F6 红 buff 再他三狼蛤蟆，然后毙一波去把龙控了，这男枪还是两级。现在有很多打野就不刷野就。你可以抓人，但是你一定要刷野。他趁现在的经验特别少，现在前几集不要去碰线，没啥意义。播了半天的线，经验没捞到几个，这种打野就是蠢逼。给他去打蛤蟆，我们打完三蓝再去。我们是 AP 龙女，这把不玩 AD 的，没必要多了。直接反了就走，用身体挡普攻，这样他不好直接惩戒，所以就让他伤害计算出现了错误。这波男枪应该要毙了，他身上挺多钱的，裸装一个红弹，下路在打架，中路在压线，没线权。没大的话不要太想抓人，成功率很低，先升六了，这波可以抓了。我们升六了，直接恶龙咆哮，我快升七级了。看他的样子，我刚才以为他在勾引我，但是两百血我看他还不成，这就不像在勾引我了，他是真没成。八分钟四级男枪，前几集不要太想赖在线上，现在前期打野从线上获取的经验特别少，约等于没有，只能获取 30%， 有这时间还不如去刷刷野呢。我一起吃个两波线还不如刷一组野，所以现在打野前期如果抓不到人的话，吃不到人头是很亏的，如果你抓人的时候头还给线上吃了就特别亏，所以可以反野，你反不了野就去刷野，反野可以，因为你反的话是单杀，单杀有经验，而且你可以吃对面的野怪。死哥没过来，那时差点点清。
这纳什一出刷的就贼快，飞龙在天，这个皮肤还是可以的，我觉得这龙女最好的皮肤就这一个，还有一个冰龙，其他都不太得劲。这露露什么意思？小可爱，直接瞬秒。还真是小可爱，百事可爱啾。其实我跟他视野都 A 了，他知道我在这个方向，但是他还是要来看一下，忍不住内心的好奇啊。现在主要是节奏慢下来了，所以这种刷子打野、坦克打野就可以玩，节奏没以前快，打皮钱变少了，天赋伤害变低了。你滚雪球就没以前快了，就有更多的发育时间。反正要带的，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不可能不带，除非有眼，你看到没有？有车在，他不可能不吃啊！想逃？现在你走50步，吞一下。哎呀，我老船长了，我太懂他这个英雄了。他待会船长又要刷新了，又是小可爱吗？他在干什么？他在跟队友叙旧吗？看一下，哎，这金克斯的夹子给他吓到了，不然他要死了。再喷一下，哎，龙形态结束了。你胡闹！一个二亿你就嘎了。哎呀，这个皮肤真的是有一半的价格就是在回城这个动作上，就这回城这个动作，它就值一半的价格。等他进来，直接给个 E， 减速 AQ， 要回家吗？我送你。巨龙来袭，船长死了，死哥还在带，我直接绕后来，大鹏展翅。我一个直接给他扑死。跟着走。再喷，一个二1120，我才两级二，待会三级二的话，装备出榜应该可以二个1600左右的血，一个二可以把后排秒了，开到 W 二过去，然后二残血，黑暗收割 W 再刷一下，直接2000血。去哪呢？什么人呢？一个直接秒杀，下路双人组呢？小可爱，喷一口，这么胖？哎，闪现喷一下，时间要到了。一下死了，直接巨龙撞击，这也是这龙女人形态一三段的基础一段，然后沿途的时候一段，落点爆炸的持生效这一段，这三段伤害打满的话可以打3000血，但是第三段的话持续时间它不可能一直站在上面让你打，所以正常来讲应该只会打到2000血。哎，我被卡位了，亚飞 ，Echo，
死哥来一口，再来个蓝药 crazy， 一个大招刚好将近2000血，跟我预测的一样，基础伤害1100，爆炸的一瞬间再打个400多，持续的话1400。蛮牛冲撞，一个亿，再一个亿。这版本的感觉纳什可以留下，他主要有加冷却，这样的话我们 E 可以多吐一发，增加我们的 E 的弹药。正常来讲的话，龙女可以吐3到4下，在你没有 A 攒能量的情况下可以吐3到4下，你对点冷却的话能多加1到2发，直接来个弹夹。直接给他撞死，要换鞋子的话就一定得出个推推棒来，这样的话可以多点法穿，伤害更高。他营业20点没算上，营业20点31加20 51再加几点的猛男冲击，刚好将近100点吧。直接扑死，秒杀，你也秒杀，有盾在，再 Q 一下，哎呦，怎么是普通的？我想续一下呢。已经是普通秀的效果了，最后一秒没续上，刚才龙形他应该能炸到他，下吧下吧。